大家好，我是国松，专注于你的健康状态，跟你共同探讨人体结构的动态工程，也就是疾病的记录器。人体的结构非常微妙，很多功能性的求救信号，现在医学所说就疾病，症状，但是那个是人体经的求救信号。我们用一个比较大家经常能够碰到的问题来探讨，譬如说咳嗽，譬如说气喘，譬如说发烧这些，在中医里面它有几个文字写的非常微妙。他说肺部的肺主皮毛，湿就是管理呼吸，主身主气。不特殊的几个文字，但是他解说的很多疾病学都跟这个有关。我们来研究一下，譬如说腰酸，那腰酸在学理上大家探讨是腰部的结构功能是怎么样的形态，但是中医的观念就是肺湿呼吸，主身主气。你只要有功能性障碍的地方，一定血液供氧量不够。那血液供氧量够不够跟肺经有没有关系？没有人做这方面的专业探讨。但是文字学他说主身主气，气没有特殊的意义，但是在结构学里面，在中医的观念里面说气会带着血走。气在血管中，如果没有血管中的血液如果没有气带着的话，它就会粘稠，会没有办法往前流动，所以一定要有气带着血往前走。如果这个逻辑对，那所有的人体的结构工程，腰酸背痛或器官功能障碍老化，这些都是属于细胞缺氧的行为。那如果这个观念可以成立，那我们有一个方式来探讨对或错。譬如说中医所说的肺经就是手的大拇指，肺湿呼吸主身主气，又说肺主皮毛。什么叫皮毛？就皮肤跟皮肤的毛囊这些毛发这些的连接在一起。如果中医的这个逻辑对，那你只要你有咳嗽，你手的大拇指有问题。大拇指我们两手各有一个大拇指，但是在中医的推论里面，它论阴阳。那右手也有大拇指，左手也有大拇指，那两手的大拇指都管肺经，那肺经又分阴阳。那在功能学上，我稍微把它区隔一下，因为人体膈肌以上，膈肌就是腹腔跟胸腔的交界面，膈肌以上的胸腔住着两个器官，一个心脏，一个肺。那心脏在中心偏左，所以我们左侧就归心脏，那右侧就归肺。因为膈肌上住了两个客人，那客户各分担一边的话，那心脏分担左侧，那肺部就分担右侧。那手有两个大拇指，如果肺有问题，你会咳嗽，你会气喘，你会有比如说皮肤方面的问题，因为它中医说肺主皮毛，比如说你会有缺氧的形态，走路走快一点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好像上气接不到下气那种形态，表示肺经有问题。那也代表你右手的大拇指的经有问题。那右手跟左手有什么差别？因为右手如果是属于阳，它就管骨盘腔以上的这个结构组织。那肺部呢，也住在胸腔，骨盘腔上方也住在胸腔。那口腔、喉咙这些都在上方，所以是右手的肺经有问题。肺经有问题，那跟如果我是一直在咳嗽，我是要治疗肺部的咳嗽呢，或是来放松手大拇指的筋啊？临床上你可以就这个去以你身体的结构去推论去探讨。临床上我发觉蛮好玩的，就是当你在咳嗽的时候，右手的大拇指有问题，你把右手大拇指的筋
或者骨头两块骨头交界面那个骨缝的关节，你找一下，如果有很厚很硬的条索的筋，或很活跃大的关节缝的，类似于说，骨缘增生那一类，你设法把它稍微解开以后，你看你的咳嗽、你的喘会不会很明显的在改善？这个就是我们要跟大家互相研究的疾病的记录器。好，今天谢谢。